看到没有？这可是好东西，把它留着，你知道吧？这么大的螃蟹，很少吃到吧？对吧？给我个双击，等到来我们家了，我跟你讲，我请你吃，行不行？哦，8月1号开海，给个双击就行，真的。这块这么多的肉，哦，是吧？哦。